这要看我们怎么样选择病人，或者是手术的适应症是什么啊？原则上来说的话，手术呢，在一些明显的有占位的这种明显的这个阻塞性有占位的这种气道的梗阻上治疗它是有效的。比如说我们的扁桃体的增大，比如说我们局部的肿瘤啊，这些问题的话，我们可以通过手术来解决。那么鼾声也可以得到解决。但是没有明显的气道的梗阻，特别是中期中度以上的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这种患者，那么通过手术的治疗呢，效果应该是不会是很好的啊。或者换句话说，手术呢更适用于轻度的患者，或者是有气道明确的这个气道的这个占位的这种病人，选择呢会更好。